中意埋家，我中意你上阵 ，hostel。是的，没有错，我们的欧洲最后一季就是来到了秋季的 hostel。来看看这个美如仙境的小镇究竟有什么样的活动景色还有食物等着我们去探索，而且去看一下这个小镇到底是不是拒绝游客进入嘞。然后这个人当地居民的愤怒，影片开始前希望大家给我们一点小小的鼓励，因为我们的频道给个 like 哦，谢谢。欢迎来到杰德里，我是嘉瓜，今天我们来到了欧洲最美小镇 Hostel 奥地利的 Hostel。 给你们一点回顾，就是上一集我们才走完 Croatia， 这真的是蛮美的一个地点来的。我们坐了接近六个小时的巴士，一路通宵来到了 Salzburg。我们现在是从克罗地亚的扎格比去到奥地利的萨斯堡的巴士的车程是7个小时，两个人的票价是80欧元。这也是我们在欧洲旅行的第18天，我们即将要结束我们的旅程的。为什么我们会去萨斯堡呢？那是因为我们明天的行程是整个欧洲之旅的其中一个精华，所以一定要看我们这期的影片。我们是真的冷，因为我们今天穿装备不够，我们打算是坐巴士吧，讲说应该不会这样。那你知道还要我们下来 check passport？ 太冷了。你抽烟哪里？很冷啊，超冷的。看，哇，这个背景太美了，秋天真的很美。上去。Yes。坐巴士回市区，这巴士是3欧元一个人。这是我们在 Salzburg 的住宿，是一个 hostel 来的，不过还是独立空间。我们有3个床，26,760。但这个房间呢，是里面是没有厕所、冲凉房的，不过有一个这个啦，洗漱的一个洗手台，有一个桌子，这个放东西的地方，然后有暖气。今天外面的超冷，才6度罢了。Let's go， 我们肚子饿，很饿。我们现在走出去吃晚餐。你不要看天这么暗，其实才晚上7点，感觉很像10点，就是路上一个人都没有啊。然后冷到我们半死。我们吃晚餐的地方是嘉瓜找的，很特别的一个地方。原本想说明天才来，不过看运气有没有人吃到，没有想到他在突然间冲出来找我们，讲说可以拼桌，耶！这是它的价格，看不懂，所以我们用谷歌看照片。确实啊，好喝，是这个。哦，需要酒，好好喝哦。一个刚刚的那个清甜，哪个奥地利出名的炸鸡吧？它其实不叫炸鸡排，应该是我自己一个很高级的名字。我们这里的鸡排都会配果酱。对，我们马来西亚鸡排是配辣椒酱。这给到3片了，是3片。嗯。对啊，这件的鸡肉比较粗细一点，就没有上次的很硬哦。上次的。对。你要配它的这个果酱，那它的味道就会有点 fresh。refreshing。这点能比那个 Innsbruck 的那个好吃。哎，一杯吧了。昨天我们选择来到了这一个小镇，途中是怎样来到？我们可以在一个网站叫 OBB， 或者是下载它的 App 来订这一个票。它有两种选择，第一种就是坐火车来到 Hostel 的那个对岸，然后坐船过来；另外一种是坐巴士，那个 App 那边有直接教你整个路线了的，很方便。我们是坐火车，它这里有分成这样的一个隔断，你看5C， 我们是5AB， 包厢，我们包车厢了。堂堂波浪，好开心！我可以在火车上跳舞，就是有转，中间有转，来这里转站。在干嘛？另类贷款。
不会输给 Austin。 我们到了，好冷啊。坐火车过来你就是要搭船进去 Hostel 小镇。对，之前我坐过巴士，其实巴士的话是不需要坐船。这个是时间表，然后一个人的价格，回程的时间表。我们是在 OBB 这个 apps 买的那个套票，那个套票一个人是40.3块。如果你现场买盐矿的门票加缆车来回的话是40欧一个人，再加那个船票来回一个人是7欧，所以我们平均一个人是省了7欧啦。如果你在那个 apps 买的话，我现在教大家是怎么在那个 apps 买。首先呢，你们可以点这一个 OBB 的 app， 然后点 All Products， 过后呢，可以来到这一个 OBB Plus， 点这个 Upper Austria， 过后这里这一个40.3块，你可以用 Online Banking 啊，或者是 Credit Card 都 OK。由于我们是在火车上才发现了这个优惠，然后马上要在火车上预订这一个票，它是真的很需要到我们随时都有 data 和网络。而为了方便能够买到这一个票呢，在前往奥地利 Hostel 的时候使用的是 UPostPay98， 帮我们搞定这个购票手续，提供了给我们很多方便。在这种我们 on the road 火车上面买了，保持着那个 transaction 是很顺畅。这个 UPostPay98 还能够免费数据漫游在63个目的地，而且在 Hostel 也能免费接听来电。有兴趣的话赶快签购 UPostPay 后付配套啦，更多详情可以浏览视频下方的 UMobile 连接。填一下你的 pickup book 在这里。去 explore 这一个地方。哇，这个小镇真的太美了！你们看到前面一堆人走过来的地方吗？就如果你坐巴士的话，就是从前面那边走过来。当大家看到这一个 Burger Man， 然后往这里走，这里就是缆车上去的地方。Free audio guide， 这里有 free audio guide。不行，我就是 guide 啊，不需要 free audio。我真的是坏蛋。这个是这里的价格，这个是它的时间表。Get， 你要去柜台先换票。就将近一个两个小时的行程，我们已经上到来啦，觉得算是一个天跑的概念啦，你可以在那边玩两个小时，因为那整个大路线是大概要2个 km 这样子，而且有很多 exhibition 你可以去观看去观赏。而你要来到这个双麦哦，是需要坐一个小小的缆车吧，英文叫做 funicular。 哇，跟你讲，你坐着上来的时候，我看那个景色美爆，真是美爆，因为我们现在后面的这个景也是美爆。我找到雪了，你在丢大便是吗？我在丢你，因为你是大便。哎，嘎嘎，真的是好多雪，因为这边是在800多米高，所以下一个雪超美。太无聊。哪里？看到吗？哦，有哦。Oh my god！ 一上到来的第一个就是很夸张美的景点，这个 spot 叫做 Skywalk。你可以看到整个 hostel 的全景，建议大家早一点来，那个光度会更加柔和一点。这里是 World Heritage View， 哎，过去，超美。这里有一个观望台，可以看超美的那个风景，一定要过去，看那个后面的景色，超级无敌好看。哇，这么多人排队拍一个 viewpoint， 其实也没有必要啦，在这里拍也是很美。这个小镇呢，之前是有讲说是有限流的，一天好像只有1000多个人可以进来。不过我们来的时候是没有说需要 register 什么，是可以来的，就是直接可以过来。为什么会限流呢？可能是当地的居民就不太想要太多的游客来打扰到他们的生活。众所周知 ，Hostel 算是欧洲最美丽的城镇之一，没有之一也不为过，因为真的是太美了。而这个美丽的旅游胜地哦，就是以它这个大自然的景色叹为观止而闻名，真的太美了。
这个城镇是坐落在阿尔卑斯山脉的心脏区来的，所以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城镇整个都被阿尔卑斯山脉的山围绕着，而且中间还有一个湖，整个就是画龙点睛般的存在。里面长什么来着？骨头，这是坟地，坟地长的，是真骨头来的，是真人的骨头来的。是当时来做那个采矿的时候死掉的人，算是。我们补充一下体力啊，因为我早上还没有吃东西。不知道啊，我要景色，太美了，我已经没有太多的言语来形容这个景色，只能用太美了。你看到雪，你没有开心啊？制作的雪球，要来做吗？就是要来做吗？哈哈哈哈哈哈！没有。那。走了一段神仙般的路线过后，终于抵达了我们的第一个 spot， 就是这个后面的岩矿，而且它是世界上最古老的岩矿。它的 tour 有根据时间的哦，4:24下一看。Oh my god， 好累啊！为了要看这一个博物馆，或是2:30哦，不要太迟了。哦，是的。如果你不知道，这边有一个新知识，这个 hostel 哦，它是可以追溯回到7000多年前。在石器时代哦，这边人就已经开始挖岩矿了，非常悠久，所以使得 Hostel 成为世界上最古老的岩矿，没有之一，这真的没有之一。所以来这边去参观这些古老的岩井啊、岩矿啊，来了解他们当年是如何采这些岩出来的咯。对，不要只是来拍照，可以来了解一下，这里也是蛮不错的。里面也不只是单单了解这种石板，也有两个娱乐设施可以玩，它是一个滑梯来的。Wow. 很好玩，到时候我们会玩给你们看。好期待。我们现在第一站来到这里，换一下他们保暖一点的衣服。一进入来就可以看到这些他们古时候19世纪用的这些刀子哦，看到，7000年前，是还有学问。他用这种东西来采矿，这是木头来的吗？就只是一个木棍的纸材，灯啊，这个是木材 wooden wax， 这个比较先进啊，19世纪啊。然后现在就是我们那个明艳亮，这个区域展示当年他们怎么一点一滴从古代到先进的手段来采这一个岩矿。这个岩矿的形成呢是从这么久以前。好的，到恐龙时代。我接下去那边去。需要很长时间才形成。就这样，我们进来了这个沙矿开始。打工啦，打工挖岩。我们的 camera 就是我们的 bike。沙，那三斤块龙进去采矿，太有钱了是吧？前面这个就是路口。宝，有需要盐的味道了吗？吃到你放屁味。好长的一条隧道。其实刚才讲错，3100年的不是那个楼梯，是这个隧道。哦，所以这个隧道也算是世界上最古老的隧道。有鼻孔之争的人可以来。有鼻孔之争，对。因为真的很小，我真的很佩服以前人到底是怎么把这个这样深的隧道挖出来，真的是很厉害。是哦，这个用手挖。可是要滑下去吧？哇、哦，紧张了。这些是盐啊，霹雳啊！咦，这下不要乱来嘞，叫水晶，是盐。你不懂是盐水，应该是，不可以动，不可以动。你懂？他讲不可以动，刚一开始的时候。Shot production today。咸的。你这个算子。Nice 。这下小孩子。各个国家的盐啊。Yes， 有挪威、丹麦、伊朗。第二个 slide 还会比第一个 slide 三倍长，然后还会帮你拍照，所以注意一下表情。哇，
我们滑下来第二个 slide 过后，来到了一个蓝洞。这个蓝洞呢，是以前那个外星人来过，所以它变成蓝色。Sorry. Hold out your hand and I'll put a little bit in your palm. Was zu viel wäre, einfach auf den. Wow. Was ist da? Jetzt kommen wir und den Salzflocken sind uns, ist unser abgeschöpftes Salz aus Natur. It has a different structure that compared to the other salts. Real salt.雪花的颜色，这个他讲说用在煮那种牛排、啊，好吃吗 ？It's dry, not spicy. Where there's no question, what events are these two souls? What's the difference? What is it exactly? I was facing all the sunlight while our feet swung.我们现在坐车车回去了，坐一个可爱的车车。我们的手信。我们出来过后没有雾了，整个雪山都看在眼里。已经是下午1:20了，我们下面应该可能接近2:00。我们先去吃一个午餐，拍拍照。然后就是大家最万众期待的明信片拍摄地 ，Hostel 拍照打卡点。总结一下。我没有想到就是 Hostel 这里还有一个这么有趣有知识好玩的一个博物馆，可以就是你在吃吃吃饼太饿了是吗？你这是很不错的一个体验，可以推荐你们大家来。下来过后你可以买一点手信，它价格也不会特别贵。哇哦，这一个包装的盐好像石头哎，错，这种香料的有 tester 可以 test。这个一个这样的磁铁要多少钱？5 euro。对，不值得，我们自己拍，免费。我们买了两个盐，等一下有惊喜在我们的影片后面，记得看到最后。3.3块，太好吃了，它的皮超薄超脆，这是什么蛋挞？蛋挞这样的那种口感，而且不甜，真的很好吃。唯一的一粒，那给你先吧。哎，吃小口一点。你聊吗？叫你吃小口一点。喂，怎么样？好吃。是不是超好吃啊？好吃好吃。它真的很好吃的蛋挞，有些蛋挞是厚一点它的皮，可是它这个很薄，然后很脆。新鲜出炉，我不懂叫什么名。不懂，他讲是这里是蛮出名的，而且应该很好吃，很多人在排队。好吃，这个好绵密。跟刚刚那个拍蛋挞比较好吃。你看，就是好吃，大家一定要吃，好吃。这个也是不错，它那个皮好脆，嗯，很松软，超赞。就觉得好吃，它主要原因是肚子饿，而且它不会腻的那种甜，它的那个 cream 真的好细腻哦，感觉很像那个 coffee 的那个 cream 奶泡。再配买这个景啊 ，Oh my god， 妈妈咪呀，真的是太好了，太美了。我们用一个2.8块，可以这样子，嗯。另外一个，我们这是面包，可算次品。嗯嗯嗯，这个这个，这比较少，这少比较好喝。它上面撒糖粉就很像它的雪一样。啊，我们舌头的雪，刚才咬不到那个糖。你这个算是嘿，也是不错，是不是怎样？对，嗯，不过是不错，那错。好幽静哦，这里。一旦酒店，我们就带你们去看看花手城镇。车宝宝，我们正式开启我们的小镇之旅。老实说，这个小镇很小吧？真的不用大，非常非常的小。一整排的手信店，可以带一点手信回家。虽然可能不是 made in 这里的啦。这边的城镇真的非常之小，而最主要的焦点就在于那个 Hotel Town Square 是不是？那一点就是可以完全集合你需要走的地方。而城镇这里也有很多的 restaurant 啊，
甜点啊、咖啡啊、ice cream 啊，都可以找到。ice cream 有没？你讨厌啊，这个人！走过街道的时候，你可以看上面有一个瀑布，那个也是其中一个景点来的。有力气的话，你就可以上到树上面这里，跟那个瀑布更近距离的拍照。因为我们之前有去 Pale Vice， 所以这个对我们来讲，你像小而可爱。嗯 ，Pale Vice 那个太震撼了。对，我们在这里看也是蛮美啊。我们已经差不多要到这个湿地 Town Square 了，就是这一个教堂的正前方。在我身后这一个身处的广场，它其实是鹅卵石广场，也就是 Hostel 的市中心。而且广场这边附近也有一个圣三一的雕像，就是 Holy Trinity， 应该也是在纪念那个黑死病的瓜，我也不清楚。总之是当地居民也是游客的非常热门会来走过的一个地点。而它身边周围就是围绕着非常迷人的传统阿尔卑斯房屋，外观都非常色彩丰富，而且它的阳台会挂满那些美丽的鲜花，让人感觉到仿佛来到了奥地利的深处。据说夏季白天的时候，这边会有一个 market 跳蚤市场，这样就是当地人会在那边摆档口卖他们的东西。跟你们说一说，这个中心的这个教堂哦，其实也算是必打卡的地方。经过那个洞口，然后你直直往上走，就可以去到最美的打卡点。是的，明信片打卡点。I'm blinded by this concrete.I should call you, see what you've been up to. I've been wondering how far did you go in 7 months. I bet you're happy. 来这里拍照记得不要跟大声哦，因为有人在那边居住了。这个就是传说中的打卡点。Oh my god， 好多人啊！之前来这里拍那个明信片的那一个最出名的 Instagram 照片，是你们找来，找来说、啊、这里的人会比较少。不要多空间让你发挥。拜拜 ，Hostel， 拜拜，拜拜。嗯，以后还想来吗？哎，各位，想跟你们说，就是这一个多达5国还是4国，我是不漏掉，我忘记掉了，已经到这里。嗯。先跟你们说，哇塞，那真的是太美了，太绝了，妈妈咪呀！也不懂你们有没有来过吧？你们有来过的话，想跟你们讲，不管你是冬季、秋季、春季还是夏季来这里，移动的景色都是很不同，但是还是一样的反应，那就是一样的美。对我来说是第一次来，我感觉真的是很震撼。对于杰尼斯来讲，应该是第二次了，也是很震撼，还是两震撼。可能还会再来第三跟第四次，应该没有，没事有的，怎样都会，怎样都会。来，对我的认知来说 ，Hostel 只是拍照的一个小镇，没有任何活动能做之类的。我来到之后发现到，城镇是很小，的确没有错，而且真的是只是拍照，拍很多人的照，但是有活动做，就比如刚刚你们去体验那个巨古老岩矿历史和文化，岩真的是。就演了而且他安排得蛮用心的啊，是的，让我们知道人到底怎样出现，然后人类怎样采矿，从以前到现在的那个技术。最重要的就是当你参观这一个地方的同时，请尊敬居住在这里的当地人设下的规矩，应该是规矩，我觉得是规矩，就是不要太吵杂，要照顾他们周围的环境，而且尽可能不要飞无人机啦。应该是怕打扰他们的环境。我们下期影片会给大家来一个小总结，关于我们这次挑战的花费、旅程安排的怎么样，还有这次旅行的一些小 tips 攻略，敬请留守我们最后一期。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记得点赞、关注、加分享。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